帕克将要离开效力于17年的马刺，加盟夏洛特黄蜂。资料找，美联社记者林月甫综合报道，震惊整个 NBA 消息，效力马刺于17年的帕克 Tony Parker 确定离开，以2年1000万美元加盟夏洛特黄蜂，将成为黄蜂一哥沃克 Kemba Walker 替补。他的出走也让当年叱咤风云 GDP 连线仅剩吉诺比利 Mnuchin， 请继续往下阅读。据外电报道，帕克与黄蜂达成签约前夕，曾主动与黑山居主帅恩师帕波维奇 Greg Popovich 通过电话，并告知离队的决定。即使马刺试图留住帕克，最终还是宣告挽留失败。帕波维奇左试图挽留帕克，又可惜还是失败。资料找，法新社。36岁帕克在2001年 NBA 选秀会首轮第28顺位加盟马刺，生涯共为黑山居打了17季 ,1198 场比赛，缴出平均 15.8 分、5.7 篮板与 2.8 助攻，期间也帮助球队赢得四座总冠军金杯，并于2007年赢得总冠军战最有价值球员，首次上稿。4:42更新时间，6:04